慢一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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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再慢一点，再慢一点，再慢一点，来，2、3、4。这美好的时刻里，我们相聚在主里，丰盛的爱拥抱我们，在他的羊圈中。如今离别的钟声响起，心里虽感伤，把这感伤的心情化为日后的交托。不要忘记你曾经感动过，不要忘记，神永远爱着你，当患难临到你，你总要依靠神，让神去带领你将来的路。我请姐妹唱来。在这美好的时刻里，我们相聚在主里，丰盛的爱拥抱我们，在他的羊圈中。如今离别的钟声响起，心里虽感伤，把这感伤的心情化为日后的交托。不要忘记，一起来。你曾经感动过，不要忘记，神永远爱着你，当患难临到你，你总要依靠神，让神去带领你将来的路。不要忘记，你曾经感动过，不要忘记。神永远爱着你，当患难临到你，你总要依靠神，让神去带领你将来的路。好，小声一点，这真的好。继续。非常配。可是没什么默契哈。你可以很小声一点，几乎听不到的声音。非常感谢主哈。我不知道大家今天晚祷会传道要我们去思考一件事情，还记得吗？来，知道的举举手。啊？传道不是要你们去思考一件事情吗？你想过了没有？什么事？回走。你们有没有感受到回家的感觉？传道讲的不是说我们肉体物质的家，是那种心里面跟神联系在一起的那种感觉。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啊？我们可以想一下。我记得在我们第一天来的时候，大家心里都非常的浮躁。你们知道吗？你们进到大同教会的时候，每个脸都好臭哦，非常的安静。那时候我就跟辅导长在讲，我说奇怪，这一届的很奇怪，很沉重，他好像不太喜欢参加学员联会，非常的痛苦的样子，是不会是为了义来受逼迫啊？那非常感谢主了哈，虽然当中也有一些学生有一些状况，那我觉得很感谢主了哈。我们的传道哈，李传道哈，跟小弟还有我们的辅导长都非常的关心。我想在小组时间，我们一起来做分享。我常常跟辅导员这么说啊，我们要怎么样？辅导员，掏心掏肺。你有感受到你的老师有心有肺的请举手。在这几天相处，真的假的？你们还是蛮有爱心的。好，请问是在今天晚上才发现的请举手。感谢你们还有弥补作用。我觉得人是没有距离的哈，是因为我们有时候太冷酷。其实天下没有问题是解决不了的，当然有一些人生的问题到后面是真的是走不下去。但是你要相信，在神面前没有任何的难事。那每次在唱这个诗歌啊，这个诗歌已经跟随我几年了。当兵退伍20了，大概有17、18年啊。
那这首诗歌是一个英文诗歌，我有一次在高中班当辅导员的时候，我们把它改编，然后就唱了将近快要20年，那也带了好多的每一届的学员联会的学员。我不知道这首诗歌对我们的感觉是怎么样。我觉得每一年都有学生联会都有离开的时候，那传道非常的高兴啊，在你们这班列车人生的列车行驶到大同教会，停下来，你们邀请了传道以及辅导员进到你们的故事里面，进到你们人生剧本当中。我们真的不知道对你们的改变是什么，对你们的影响是什么，但是我们曾经努力过，对不对？你这次有真的很努力吗？有，扪心自问，有没有掏心掏肺？有，是吗？老师、学生有没有掏心掏肺啊？有。感谢。我想在最后离开我把我一生当中觉得这几句话对我改变影响很大的几句话跟大家分享。你可以把你的笔记本拿出来吗？交了，我交了，没有信，不用了，不用了。如果有，你可以记一下。我觉得这几句话对我影响真的非常的大。那很希望这几句话能够带给你们一些帮助。我想在人生当中，我们只要在主里面，一定还有相见的机会。如果有一天你真的在主内联婚，不要忘记通知你的老师以及通知传道。如果你没有在主内联婚，可能你看到传道也不好意思。很重要哦，我们今天要活在真理当中。想期待你那一天在婚礼当中跟传道讲，传道我终于结婚了，我能够在教会举行婚礼，好不好？可以吗？可以。要不要彼此做个约定？好。好，你立志要在主内联婚的请举手。好，我们一起打勾勾好不好？好，来，我们打勾勾，干一张。好，很有励志哦，不是好朋友，传道是很认真哦，掏心掏肺哦。好，第一句话送给各位，让明天的你喜欢现在的自己，让明天的你喜欢现在的自己。我记得这句话是我在正兵带祷告会的时候突然想到的一句话。我觉得人生当中，我们有没有后悔过的经验？没有的请举手。其实，在传道的过去生命里面常常也做了很多后悔的事情。可是，如果人生不断的活在后悔之中，你会非常的痛苦。所以，传道希望你在每天的生活里面，让明天的你喜欢现在的自己。请问，我们离开学员联会，你会觉得非常后悔来到学员联会这一个礼拜吗？你是的，请举手。不是。你觉得你这个决定是正确的，而且你非常喜欢现在自己的，请举手。手放下。当然，有些人可能不太好，是举手。传道要你们去感受到，在教会里面的生活就是这么样的美好。你会发现，一开始有些学生不想交手机，还被老师没收的，请举手。OK， 手放下，非常诚实，谢谢你们。其实，在学联会，你需不需要手机？你需不需要网络？你需不需要？你们还有什么？其实，在学联会你都不需要，因为在学联会充满了许多主的爱、老师的爱，以及所有人对你们的什么掏心掏肺。传到已经好几年在学联会的一个工作里面，我真的很喜欢这样的感觉，跟人一起新年新的感觉。我真的很求主耶稣来帮助各位。让每天的我们所做的都不会让明天后悔，好不好？你要想起这句话哦，每天生活过了之后，让明天的你不会对今天所做的感到后悔，让10年后的你对今天的决定不会后悔。等到你有一天要死要过世了，回想一生当中，让你觉得没有任何的后悔。这句话不简单哎，可是你只要每天做你该做的，把握你该说的，我想每天人生都活在精彩之中。来，第二句话送给各位：别人看不到的时候，就是神在看你的时候；别人看不到的时候，就是神在看你的时候。
我觉得信仰当中你要记住这一句话，这句话真的太重要了。我想今天我们在学联会，很多眼睛看着我们，我们一点的动作，我们一点的犯错，发现传道，我们的辅导员马上就看见，马上就劝勉你。所以在人看得到的时候，信仰好不好维持啊？非常好维持。但是没有人在看的时候，信仰是最难维持的时候。所以传道期待各位把这句话记下来。当没有人看到的时候，只有你一个人的时候，当你在做决定的时候，不要忘记，主耶稣他看着你，不管你做了什么事情，全程都在主耶稣的观看之中。你不要让主耶稣的心受伤了，不要让圣灵在你里面担忧了，好不好？好，第三句话，让你的存在成为别人的祝福。让你的存在成为别人的祝福。其实每次传道换注目区的时候，我一直告诉自己，我到这个教会会不会让很多信徒很讨厌？当然，我们没有办法让别人都接纳喜欢我们，那是一件不可能的事情。你也不要做这种事情，为什么？没有办法。可是至少让大多数的人因着我们的存在，成为别人的祝福。即使不能成为别人的祝福，也不要成为别人的什么绊脚石，不要成为别人的咒诅。今天最直接的回到家，我觉得这句话你可以不断的提醒自己，对你的父母亲，因着你的存在在这个家庭当中，成为父母的祝福，好不好？你可以问你的父母亲，妈妈，你把我生下来，你觉得？你可以问他，我是你的祝福吗？等有一天你当父母亲的时候，为人父母的时候，记住，你也可以成为你孩子的祝福。我觉得这个非常的重要。这三句话送给各位。你们明天这班列车就从大同要出发了，迈向你们的未来。你们可能还会面对许多的困难，可能还会面对许多试探诱惑。传道真的很期待明年再参加学年会，好不好？好。你肯不肯定明年还能够参加学年会？要励志，好不好？每一年就坚持到底，每一年都要领受圣餐 ，OK？ 传道真的不需要有一天遇到你，看不到你在教会，这是传道感到非常伤心的事情。好，最后我们再唱这个诗歌，我们就来结束今天晚上的分享。来，主奏。好，辅导员明天就不再陪伴你们啦，没有传道再唠叨了，只有主耶稣陪伴着你们。来，来。在这美好的时刻里，我们相聚在主里，发动神的爱拥抱我们，在他的羊圈中，如今离别的钟声响起，心里谁感伤？把这感伤的心情化为日后的交托，不要忘记。你曾经感动过，不要忘记，神永远爱着你。当患难临到你，你总要依靠神，让神去带领你将来的路。来做一次，来。在这美好的时刻里，我们相聚在主里。当神的爱拥抱我们，在他的羊圈中，如今离别的钟声响起，心里谁感伤？把这感伤的心情化为日后的交托。不要忘记，你曾经感动过，不要忘记，神永远爱着你，当患难临到你，你总要依靠神，让神去带领你将来的路。不要觉得任何的舍不得，传道需要我们能够约定，我可能明年可能不见得跟你们同班
让你们有可能还会继续同班。我们求主耶稣，让我们这一班不断的一起往前进。啊，从这个列车下一站能够停留在哪里啊？明年在哪里啊？淡水教会，我们能够继续成长。我们最后一起来做祷告，我们求主耶稣来祝福各位。那传道也期待哈，从这一个里面也是非常的安静，可以在思考跟神的关系，来一起同心祷告。